比方说那个放在家里净化空气、杀菌，能够预防流感。这个应该是很有道理的，因为洋葱含有那个有机硫化物，它是挥发性的，你会发现它的味道特别的冲。所以如果要放在家里来预防的话，我建议是要把它切开的。一旦你切开它的外皮以后，它那个硫化物就开始挥发出来。对，这个真的是很有效的，可以杀菌。再一个就是你们讲的，喝一碗洋葱汤治感冒，这是完全可以的。那秘制的洋葱汤能治咳嗽，那方是什么方吗？只要是它里面加了洋葱，一般来说，这个治感冒的效果都是很好的。可能我里边加点西红柿或者加点姜都不一定。但是只要是熬一碗浓浓的洋葱汤，它的效果应该都是不错的。